签过了。真的？太棒了！我要在那里成为一名国际律师，你也快来美国吧。嗯。啊，有首歌给你听。I wanna be。我以为有红孩儿飞不起来要靠火陀螺，怎么连你们神仙都飞不起来了吗？是不是要把我这个火陀螺送给你们啊？大家好，刘老师好。林佳一，欢迎你回到青城。刘老师，一年不见，工作还顺利吗？董大仙，我是答应你来慈善义卖会帮忙，可没答应你要跳舞。你当我是什么，街头卖艺的吗？我们都会观察思考，会有一些一闪而过的小灵感，也有人会把它记下来应用自己的方式。所以大胆去跳，把生活中那些闪亮的瞬间变成你的创作。敢问叔父，叔正叔邪，叔黑叔白。白先生，你先带着吴小姐走，我们来断后。无论是生是死，我都陪着她。机会留在警探好吗？那看你表现啊。